封的是我的账号，那肯定跟你没关系。很多话不能说的。这个，天天他这么1万多人都天天只看你那个炒饭，你也不跟他说话。啊？啊？我说这个天天1万多人只看那个天天看你。喜欢你的人，你不说话都喜欢；你不喜欢你的，可能你说话他也不舒服吧。所以说，言多必失，可能话多了，他们就不喜欢我了。好了哟，是鸡蛋炒吗？啊。到我了吧？啊，没有到你嘞，你前面还在睡。小伙他们早就来了，他们来了，最起码40分钟前就订了炒面了。要微辣的啊。是的。对啊。这个饭盒是750的。这个炒了你的哈，他们40分钟前就来订的，要等一下了啊。这个啥？煎蛋吗？还是打进去？哎，煎蛋对吧？打进去一个，再打进去一个，再本来就有一个的，那就是煎一个嘛。再煎一个，来这个。